我是小新，我们家养着一条土狗，非常的可爱。这只狗应该也快有5岁了。其实这条狗是一条自来狗，从小就来我们家，也没走，也不知道是谁的，被我养大的。我跟这个狗起个名字叫做黑嘴巴。因为它的嘴巴比较黑，每次去菜地里，黑嘴巴都会跟着去。它很喜欢在菜地里蹦来蹦去的，好像很开心的样子。黑嘴巴很喜欢吃糖，特别是蛋卷，是它的最爱。山里也是它很喜欢去的地方，也许这就是土狗的天性吧。前段时间我去抓蜜蜂的时候，黑嘴巴在一旁围观，结果它被蛰了好几下，挺逗的。黑嘴巴最喜欢看我做菜，每次做菜的时候，它都看得很认真，好像在跟我学做菜一样。是吧？回家。这就是我家的土狗，黑嘴巴。